男子每天运动降血糖，坚持半年后情况如何？哈佛医学院为你揭晓答案。关注健康，共享美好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小颖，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频道。张叔今年53岁，平时不怎么爱运动，但又十分钟情于美食，因此他的体重一直就没下去过。2年前，他开始频繁地出现头晕、四肢乏力等情况，一去医院检查，才发现血糖值飙到了12.8 mmol/L。当时他就被医生扣下了，住院一段时间控制血糖。出院后，张叔狠下决定，要改变自己过往的不良生活习惯。他先是调整了自己大鱼大肉的饮食模式，每天固定的运动，坚持了半年后，张叔的体重下降了不少，血糖也逐渐控制稳定。但张叔十分后悔，如果自己早点改变，或许就不会患上糖尿病了。一、哈佛研究，这两个时间段运动更能预防糖尿病。糖尿病是一种十分多见的慢性疾病，世界范围内约有5.37亿人受糖尿病困扰，其中有90%的患者为二型糖尿病。在糖尿病的预防工作里，运动是不可或缺的一环。通过积极运动，可改善患者的胰岛素抵抗，降低血糖水平。但运动也有讲究，不同时间进行运动，身体所能得到的获益也不同。近日，哈佛医学院的研究人员发表在糖尿病学上一项研究指出，相较于晚上运动，上午、下午运动与更低的二型糖尿病发生风险相关。研究开始时，纳入了英国生物样本库内9.3万余名年龄在37到73岁的受试者数据。参与研究时，受试者均没有罹患二型糖尿病。研究人员通过问卷调查的形式，了解了受试者的身体基本情况、睡眠质量、饮食、吸烟饮酒量以及二型糖尿病的家族病史等信息。之后，研究人员让受试者连续7天佩戴加速度计，分析上午6到12点、下午12到18点、晚上18到24点的久坐时间，以及身体活动量。在平均6.6年的随访中，共有1657名受试者罹患二型糖尿病。刨除了其他的影响因素后，研究人员发现，相较于晚上运动，上午6到12点、下午12到18点运动，更能降低二型糖尿病的风险。北京大学第一医院内分泌内科主任医师袁振芳表示，糖尿病的致病因素之一就是久坐不动，预防糖尿病的关键就是要动起来，运动的质量比何时运动更重要。首先，运动一定要长期坚持，建议每周要进行5次以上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，每周要累计150分钟以上。可选择的运动包括有快走、羽毛球、篮球、跳舞等，老年人则可以选择乒乓球、游泳、广场舞等。运动可以降血糖，但不当运动也会升血糖，这两个运动误区糖友们一定要避开。过量运动，过量进行运动会让体内的儿茶酚胺、去甲肾上腺素分泌增加，反而容易抑制胰岛素释放，肌肉对糖的利用会导致血糖上升。晨起空腹运动，清晨空腹运动很容易导致血糖上升，因为早晨体内的激素水平偏高，胰岛素水平也处于高峰状态下，此时进行运动会进一步让体内的血糖激素上升，抑制糖原分解，促进肝脏糖一升，导致运动后血糖上升。二、适合糖友的5种运动项目可以多尝试。对于糖尿病患者而言，日常可适当多进行这几种运动，对于辅助控制血糖很有帮助。一、太极拳，太极拳可以帮助缓解压力，改善身体的平衡能力，且可以帮助糖尿病患者降低体内的血糖水平。建议糖尿病患者
可每周进行两次太极拳活动，每次一小时，也可以每天在家练习20分钟。二、健步走，健步走可以帮助让全身的肌肉都活动起来，将多余的血糖燃烧，同时还能将血糖储存变成肌糖原，缓解血糖过高对胰岛的压力。建议每日在餐后健步走20分钟，注意要休息一会再去运动，不能饭后马上运动。三、慢跑，慢跑可以对心脏血管带来良性的刺激，且过程中的排汗可以降低炎症的发生率，对于减轻体重、控制血糖有帮助。四、游泳，对于皮肤没有并发症的患者来说，日常可适当进行水中运动，这类运动可以很大程度消耗热量，改善身体的灵活性，且不会对关节带来较大的冲击。五、举哑铃，举哑铃等力量锻炼可以增加肌肉的热量储备，降低血糖水平，建议开始锻炼时先选择小哑铃进行锻炼，等到身体适应后再开始逐步增加重量，每周可进行2到3次锻炼，每次20分钟左右即可。运动降糖虽好，但四类糖友不应随意运动，包括空腹血糖 16.7 mg、血糖波动过大、患有糖尿病酮症酸中毒并发症、严重肾病、心脑血管疾病以及严重心律失常的患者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亲们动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睡不着觉，在这里真心感谢您了。三、不想血糖飙升，四种升糖食物尽量少碰。糖尿病的治疗方式除了运动治疗以外，饮食控制也是重要的一环。糖尿病患者不想血糖飙升，这四种升糖食物要尽量避开。一、软烂粘稠的粥，不少上了年纪的糖尿病患者牙口不好，日常就喜欢喝粥，尤其爱喝软烂的粥，但软烂的粥食用后容易导致血糖飙升，因为粥的主要成分为碳水化合物，几乎不含有膳食纤维，经过长时间熬煮后会让内里的单糖很快被身体吸收，对餐后血糖的控制极为不利。二、糯米做的黏的食物，糯米内 98% 以上的淀粉为支链淀粉，这类淀粉更松散，很容易吸收水分，具有较高的升糖指数，而糯米制成的黏状食物升糖指数更高，如精糯米饭升糖指数为94，精糯米年糕升糖指数为125。三、绵软的薯类食物，土豆和土豆泥的 GI 值分别为56、83，烹饪的越为软烂的薯类食物升糖指数就也高，特别是一些加了黄油芝士的土豆泥，升糖指数更是飙升，不建议糖尿病患者食用。还有就是烤红薯的升糖指数也很高，不建议糖尿病患者食用。四、西瓜，西瓜是升糖指数很高的食物，一次性摄入过量会让血糖在短时间内大幅度上升，本身血糖不低的患者过量摄入还可能导致糖尿病酮症酸中毒发生，糖尿病患者想要将血糖控制在稳定范围内，单靠吃药是行不通的，日常还需要保持良好的生活饮食习惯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请转发给您所爱的家人，其实您所拥有的一切呀，都是您自己所吸引来的，你想吸引什么，您就会收获什么。你想拥有健康吗？如果您想拥有健康，就在评论区打上4个字，我要健康，你一定会收获健康的。关注我，关注健康。